土城在地艺文创作者陈素贞创作大量以佛教为主题的工笔画作，更能够及时引用相关的佛教经文来阐述作品的理念。这幅以观音肖像为主题的作品，画中有数只青龙在左右方，观音的法色经过作者陈素贞的巧思设计之下，选择以蓝色的方式呈现。他表示，蓝色能够很好的营造观音的庄严感，算是比较现代化的作画观念。观音如来手结说法印及念珠，念珠用来计数，以防忘失。图中有九条那个护法龙，表眼光注视各个方向，督促茄子用功。那您在这个为什么他的观音的头发是蓝色？蓝色比较庄严。庄严。对。是有根据哪一部经典？这个应该是现代一种创新，对。是您在哪？像你看我地藏都是黑白，只有观音是这种深蓝色。而这幅作品同样以观音作为作画对象，不过陪衬的角色从青龙变成了十二位如意童子。陈素贞说，这十二位童子分别对应了十二生肖，象征着所有孩子们都能够福慧具足。图中有十二位如意童子，表十二生肖，即所有的孩童皆能福慧具足，如同观音如来。作品悬念以昙花及花鸟作为主题，陈素贞说，昙花的美是饱满的华丽，以积累许久后瞬间爆发的光彩，展现灿烂缤纷短暂的美，利用花影晃动叙述对时间意识的表现，搭配鸟类在图像中的意涵，象征了一花一鸟之间的动静对比。他也谈到这幅画算是他非常得意的作品之一，特别选作本次展览的封面画作。而之所以命名为悬念，是取自于他曾经看过的一篇文章，当中的意境与本幅画作相当匹配。这幅我做成封面，因为是我蛮得意的一个作品。昙花的花期很短，我用利用花影晃动叙述着对时光意识的怅然。图中的鸟一动一静，一变化生之意，一孤寂静谧，牵动着对不同生命的互相观望。构图最重要在处理平衡，其中大小、明暗、冷暖、简单或复杂，调整物件的安排，找出特定的角度与物件，这个有效应用这个前景、中景跟远景，制造出像画面深处的动感世界。这部作品是我在网络上看到一个我以悬念为标题，这悬念刚好一幅文字我很吸引我是这个状况下来创作这幅作品的。龙腾四海，可见一条金龙翱翔在波涛汹涌的浪中。陈素贞说，四海分别对应东西南北四海，金龙翱翔的寓意代表着一个人在各领域中都能够有所表现，利用线条的粗细以及对色彩饱和度的掌控，让整体作品的轮廓能够更被凸显。这幅是龙腾四海，表东海、西海、北海跟南海，意思就是说一个人在各个领域都能才华洋溢，能够表现，这个就是你主要就是让它有远近远近，然后线越粗实深，饱和度越高，那个饱和度越高，所以轮廓就会越强。这些作品除了深刻的佛教教义以及人生哲理以外，更具备精湛的艺术技巧。在作者陈素贞的细腻刻画之下，不论是表现形式还是潜在的寓意，都值得观众细细品味其中的细节，以不同的观点欣赏都能够带来不同的惊奇。记者李根基，新北采访报道。